大家好，我是洛克。今天要来聊聊一个在现今的社会引起巨浪的话题——吸引力法则。你可能曾经在书本、社交媒体上看到过这种被夸大为改变生活的不二法门，只要你懂得运用它，就能拥有无数幸福与成功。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吸引力法则是不是真的那么神奇？各位朋友可以回忆一下自己曾经应用吸引力法则的经验。或许你曾经在一个宁静的夜晚，默默地告诉自己：“我要中大乐透。”又或者是“我要跟梦中情人交往”，对吧？我自己呢，也曾经深陷在吸引力法则的迷宫中。但是仔细想一想，那些事情真的发生了吗？各位朋友应该都听过一些成功的案例，那些成功的人都声称自己会使用吸引力法则，而成功的人只是冰山的一角，更多的是那些试过吸引力法则却失败的人。这就引出本期影片的主题：吸引力法则其实是场骗局，还是说只有部分的人能够享受到它的神奇效果？别走开，因为接下来我们将揭开吸引力法则的神秘面纱，深入探讨它可能存在的问题，以及为什么这可能只是一场看似美好的骗局。无论是相信吸引力法则，还是对它抱持着半信半疑的人，都别错过我们今天的内容。故事是这样的。有一天，小明发现自己深陷在吸引力法则的想法中，信心满满的开始应用它来改变我的生活。小明告诉自己，只要我把想要的事物牢牢记在脑海中，跟宇宙下订单，宇宙就会听到我的呼唤，帮我实现梦想。于是，小明开始了第一个吸引力法则的实验——财富吸引法。于是，小明找到了一张白纸，上面写满了想拥有的豪宅、高级跑车，甚至是一大叠的现金。然后睡前都会默念这些想法一遍。小明相信，只要坚信这些东西会出现在生活中，它们就会神奇般的出现。然而事情却没有这么简单。在小明对着这张白纸大喊“我要变有钱”的同时，小明的房租却因为太过于专注执行吸引力法则而忘记缴了。结果不是财富涌入，而是房东涌进来，要求小明缴交租金。这次的实验告诉小明，单纯的靠着心灵投射是无法解决现实问题的。小明需要开始思考更实际的解决办法，而不是只是幻想着事情会自己解决。接下来，小明转向了吸引爱情法则。小明花了许多时间想象心目中的理想伴侣，并将所有对爱情的渴望放大到极致。小明相信这样的积极思考会吸引到生命中的另一半。不过，这也不是那么容易。当小明期待一位完美的伴侣出现的时候，发现并不是所有的爱情都是由幻想中的王子公主开始的。有时候，真实的爱情需要双方共同面对生活的挑战，而不仅仅是依赖想象中的浪漫场景。这一系列的失败让小明反复的思考：吸引力法则是否真的能够在现实生活中发挥作用？是不是单纯的靠着心灵的力量，就能够吸引到所有想要的东西？这些经历让小明开始想着，吸引力法则是否只是一场看似美好的骗局？他所期待的一切是否真的会发生？又或者需要用更现实的方法，更多努力的付出，来实现梦想？接着，小明尝试了吸引事业成功的法则。小明用尽力气想象自己站在事业巅峰，却发现这不仅仅是一场想象的旅程，更需要不断的学习和实践。这一切也让小明深思，吸引力法则是否只是个美好的梦想？在真实的生活里，我们是否需要更多的实质行动，而不仅仅只是幻想而已？或许各位朋友也有类似的经验，当你怀疑吸引力法则的时候，是否也曾经走过这样的弯路？或者你持有不同的看法，认为吸引力法则真的能够改变一切？有句话说得很好，你不用很厉害才开始，但你要开始才会很厉害。如果你想要学习以上这些方法与技巧，你首先要做的就是相信自己，帮自己点个赞，帮这部影片点个赞。那你看到最后，如果觉得这个吸引力法则是对自己有用的，那我真心的祝福你能早日达到财富自由。而这个频道是专门帮助要成功的人，而不是想成功的人，因为要成功跟想成功，这之间的差别就在于行动力。如果你以后不想再错过这些资讯，你可以跟其他的朋友一样，跟我的想法做连结，免费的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开启小铃铛。那就让我们继续的看下去吧。各位朋友，吸引力法则宣称，只要你保持正面的思考，
宇宙就会帮你实现任何愿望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如果我整天只想着巧克力，会不会巧克力就突然出现在我面前？实际上，吸引力法则没有那么容易，它并不是一个魔法咒语，而是需要配合实际的行动。假如你只是躺在沙发上整天追剧，期待一切会自己出现，那我只能说，宇宙可能正忙着别人实现愿望。再来，我们来谈谈吸引到什么样的能量，就吸引到什么样的事物这个观念。这听起来很有趣，但实际上这也许只是个心理暗示。毕竟，当你满脑子都是正面能量，你自然会更积极的行动，进而有更多的机会达成目标。但是别忘了，这并不是一个独特的法则，而是一种心理学的常见现象。如果你只是期待事情自己变好，却不付出努力，这就有点像是坐等餐厅的牛排自己跑到你的桌上一样遥不可及。还有一个大家喜欢忽略的问题，那就是吸引力法则是否真的能够理解我们的真实需求？它好像忽视了一个关键问题，就是我们的需求并不都是一成不变的。你现在想要的事物，过了一阵子可能就变了。宇宙是不是需要一个不断更新的清单？所以吸引力法则是否真的是一场骗局呢？或者只是一个让我们保持正面思考的小工具？也许这就是心灵锻炼的一环，并非某种神奇的力量。由此可知，吸引力法则绝对不是万能的，但是在应对挑战、维持积极的态度方面，还是有一席之地的。我们可以在生活中取其精华，去其糟粕。正所谓知识的落差，就是财富的落差。投资自身永远比投资任何标的更重要，因为学到了就永远是你的，别人想抢也抢不走。各位朋友可以观察看看那些试图阻止你改变的人，观察一下他们的财富状况。如果他们并不富裕，那他们说出的一些话又有多少参考价值呢？关于吸引力法则，大约是我6年前听到的吧。当下听到的时候，真的觉得很不可思议。这也是我蛮常去上一些课程的缘故，因为可以听到很多平常吸收不到的资讯。不过现在吸引力法则对于我来说，更像是心灵鸡汤，是可以鼓励自己朝着财富自由的目标一直前进的方法。各位朋友，你是不是觉得有些事物让你豁然开朗，又或者是有些事情让你更加迷茫了呢？个人是觉得可以学习吸引法则中好的部分，就像是每天可以不断的提醒自己正在为某的目标前进。因为人非圣人嘛，很多时候难免都会自我怀疑、沮丧，甚至觉得自己办不到，放弃好了。这种时候，吸引力法则可能会为你带来一丝曙光，让你可以持续的坚持下去。所以，关于吸引力法则是可以相信的，但请不要迷信。就像是很多开店创业的人，因为经营不善，最后就倒闭了。难道这些人会整天想着自己的店倒闭吗？还有就是把钱投资股市，想要大赚一笔的人，但结果往往都是赔钱居多。难道这些投资者会想要被割韭菜吗？都不是，对吧？所以吸引力法则最主要的功能是，你把耳朵打开了，愿意去接受一些你以前不愿意去接受的资讯。就像是你想要买一间投资的物件，就会开始去收集一些房地产的讯息，开始跟房仲去看房，对于什么样的物件可以投资越来越清楚。等你累积到一定的经验后，房仲终于报给你一个可以投资的物件，你也判断是可以投资的物件，最终达成目标，这才是吸引力法则最根本的用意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，只要你们能在我今天说的内容找到1、2句话是有用的，能够帮助自己的人生过得好一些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那么接下来每周3晚上9点，我都会继续分享关于房地产投资、股票投资，达到财富自由的免费讯息。如果你不想要错过，我还是呼吁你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开启小铃铛，然后无私的把影片分享出去。我真心祝福为这部影片点赞的各位朋友们，早日达到财富自由。好了，我们下礼拜3见咯，拜。